东夫即兴。眼见香港治安崩坏，由国际大都会沦为国际大都会，日夜都缤纷，由自及兴带来的好处就不知有几多人睇到啦。之但系无日无夜劈友寻仇，斩个天昏地暗，血肉模糊，免治肉丁就随处可见，你话点可能唔兴啊？你讲得啱啊！三号凌晨三点几啫嘛，一个从事装修嘅中年汉喺油麻地乘坐有人私家车途中，突然被一架七人车以及一架私家车前后夹击并急停。中年汉即时弃车逃跑，六个持刀大汉从两车跳落嚟，向佢挥刀狂劈。中年汉走避不及，手部中刀，满身鲜血倒地，由附近食肆职员报案，送院后危殆。从刀手行刑式的施袭手法可以估计，事件涉及黑帮寻仇，而执法人员其后更加在中年汉所乘私家车内检获毒品，司机涉藏毒被捕。难听啲讲句，无论行凶者抑或被袭者，以至只是揸车的司机，通通都冇一个系好人。喋血街头、毒品泛滥、打家劫舍、简难民作奸犯科，近年嚟越演越烈，俨然成为香港地生活日常。就讲发生在7号中午12点左右嗰单 case， 执法人员在荃湾一带巡逻期间，发现一个可疑男人多次上落一架私家车，于是上前截查。消息话，人员其后在私家车内一个外卖袋中搜出一批怀疑4号海洛因以及可卡因，经调查后以涉嫌贩运危险药物拘捕该名报称任职健身教练的男子，并将他带走扣查。大家有眼见啦，几乎每宗严重罪案背后都同本地黑帮密切相关，国际大都会绝非浪得虚名。究竟執法人員有沒有認真執法，有沒有認真反黑，好難令人懷疑咯。治安崩壞，市民怕香港淪為葛鹹城，市民除了自求多福，自己看路還可以指意誰？不如試試這樣，天氣先生大家看得多，當局是時候整一個雷氣先生啊。天氣先生就有個雪人吹啲雪出嚟，之後個人仔被冰封住，依家可以代之以假難民，又或者兇神惡煞嘅黑漢吹啲刀啊、棍棒等出嚟。咁當然個人仔就唔係嗌啊哦，而係慘叫哎呀啦！香港淪為國際大都會，國際形象仲有冇得救？治安炸彈頻發，當局又應該點樣拆取？事不宜遲，東夫國際即應。最好就是加强啲巡逻啊！啲旅客听咗咪唔好听咯个名，连嗰个经济都有影响咯。因为咧，其实有好多嘅案件都涉及一啲南亚裔嘅人士啦。你会唔会觉得政府其实好需要重视一下南亚难民呢个问题咧？应该要嘅。一向嗰個治安嘅環境啦，我哋之前一路都保持好好嘅，咁啊但係最近你嗰啲其他人種嘅國家嘅人種過到嚟啦，應該係要俾啲教育佢哋嘅。之前都發生過唔少斬人事件啊，新聞都係咁報，所以咪啲旅客聽咗咪可能唔好聽咯個名。呢個係一個歷史嘅問題嚟㗎啦，咁應該咧香港政府需唔需要做檢討？你會希望政府點樣處理佢哋咧？對某啲南亞嘅人士比較多嗰啲人，就多啲警察喺嗰度巡邏咯，會比較好啲咯。如果即係要有咁多打鬥事件，即係可能人哋會認為香港嘅治安唔係太好咯。對於遊客嚟講啦，佢哋可能都會覺得某啲地方，但唔敢去咯。香港持续有罪案发生，市民出街都胆战心惊，甚至铜锣湾都有镖行出现劫案，任区议员又点睇呢？我亦都注意到香港呢几个月其实都多了一些劫案又或者同治安相关的问题。永远呢一啲犯罪或者罪案咧，其实都是防范于未然嘅。如果我哋能够咧喺罪案发生之前咧及时堵止咧，永远咧都系好过喺事后咧我哋要去捉呢一个疑犯嘅。咁所以咧，我觉得如果我哋发现有一啲好可疑嘅人喺我哋即系我哋嘅生活嘅一个社区，又或者咧系我哋大厦出现嘅时候咧，我哋真系需要咧系去做一个举报。
市民时刻提高警觉，见疑即报固然重要，但执法部门又是否应该加多把劲，特别是从源头解决假难民治安毒瘤问题，帮市民看好门口呢？香港在疫情过后恢复回正常，罪案数字是由7万多宗增加到9万多宗。一些传统的罪案，譬如一些抢劫或者伤人，其实都是相对比较平稳，亦都是有轻微的一个增幅。我们看到这个就希望政府和警方方面可以尽快补齐人手，加强那个防止和制止甚至惩处一些罪犯，加大个阻吓力，从而去令到一些罪案率去减低。这个是香港一个长年的问题，亦都是困扰香港一段比较长的时间，它亦都对香港整体一个成本带来一个每年10多亿的一个公帑的消耗，各界都是挺有意见的。但是我们都要平衡遵守国际公约，亦都有国际形象之余，对于我们本地的市民的保障亦都重要的。但我觉得最根本呢，是不是将那个遣返的程序缩短，将那个上诉的期等好耐，你都留在香港，可不可以先判到他们是没有这个资格继续先遣返，他们在返他们原地的等上诉，就将现在15000多或者10000多的一个所谓假难民呢，能够将个数目减低。我觉得最重要是截龙，截龙方面亦都希望可以在他们来源地多些宣传，给他们知道来到香港其实不会有任何所谓的特赦啊，或者香港不是能够好像想象那样找到工作啊，亦都要大力去打击那些蛇头啊。我觉得是要多管齐下呢，去解决这个问题。黑帮无法无天，横行无忌，令人不禁无语问苍天。试问今日之香港，竟是谁家之天下？又试问一个黑帮横行的大都会，重点可能安心拼经济谋发展？市民固然惶惶不可终日，商户更加是担惊受怕，就连游客都一步一惊心啊。想落都几讽刺的，是人都知假难民的免遣返申请90%以上都不成立，当中很多都声称自己在家乡有生命危险，不是说受宗教迫害，就是说被寻仇冧友，实情是香港都不是那么安全的。好像几年前南亚兵团在大角咀街头内讧血战，十名持刀棍和铁通的巴基斯坦籍男子向另外3名同乡施袭，其中一名巴汉走避不及，被人围殴挥刀猛斩，右手臂几乎被斩甩，连木棍都被打断埋。香港人要向这班南亚朋友取经了，想移民外国入籍排队快点，试下用担心杀身之祸这个 point。 美西方满口仁义道德，言必称保障人权，收留香港难民责无旁贷，大家不妨 save 低以下新闻报道，做好 filing， 以备日后要求移民外国加快入籍的理由啊。数字不会呃人的，去年全港有90000多宗罪案，较前年大升近30%，但整体破案率只有约30%。除了诈骗案占大多数，其他传统罪案亦非少数，只是伤人及严重殴打案去年就有3000多宗，勒索案更按年急增45%，绝对不是执法部门一句社会服常，犯罪活动自然亦会急升可以躺塞过去。始终都是这句，香港暴力血案频影，寻仇劈友藏毒行过立秋，简直乌烟瘴气，治安不正，人心惶惶，市民经济又怎可能好转呢？唔怪得有人话港府花大钱推出所谓嘅城市经济，都先唔讲被质疑实际收益唔大，就讲本地罪案不绝如缕，再多嘅城市都难买安心啦。唔少政界人士建议政府搞演唱会经济，但系就欠缺场地。政府指望靠启德体育园食糊，之但系有议员质疑政府有冇为体育园嘅使用定下策略，强调唔能够成为邮轮码头翻版咁话。凡事有危亦有机，启德体育园除了搞演唱会，其实搞国际 MMA 邀请赛都一样想得过。没错，我们香港这边绝对可以称得上人才仔仔，南亚假难民兵团在技击方面的造诣自然不在话下。大家都知道本港的黑汉亦存在不少力求上进、一心希望扬名立万的人士，只不过他们很多都用错方法，对着自己人耀武扬威，结果扬名扬到入贼。
與其係咁，倒不如引進奇才，代表香港上擂台搏飯鋪啊！咁又係啊！我就見過內地一個標語，勸人不要打架，打贏坐牢，打輸住院。家陣唔理係假難民，抑或係真黑漢都好，雖然打輸都係要住院，但打贏咗啦，起碼可以喺國際體壇起朵，亞進門都立即升呢位亞 champ 啊！好啦，今集节目时间差不多，大家有咩申诉，欢迎电邮或者致电我哋爆料热线3600-3600，等我哋第一时间同大家东呼即应，拜拜。